割。他们把地里的草割下来以便给牛提供饲料。割。他们把地里的草割下来以便给牛提供饲料。They mowed the field so as to provide the cattle with fodder. 割。他们把地里的草割下来以便给牛提供饲料。